什么身体特别特别灵？不是，你知道有表演，一表演哇塞，韵律都存在。这首歌我只有两句和声，跟他不懂不熟比起来，这龙龙是怎么同意的呢？你为什么感觉音乐的声音离这很远呢？正式那边不要笑场，
招不会的，我肯定不会。我也不会，你们俩看的眼神。那你不能飞，你当然了，我笑，直勾勾瞅。对。下班了，下班了。我们彩排编曲上最难、最极致的地方是什么？对于这首歌选歌的过程是很快就把这首歌定下来了。其实我很期待这舞台，因为我觉得这个舞台来不太同于龙龙以往的那种很深情、很王子的舞台，它是有点摇滚的。对，有很多转调，然后有很多大切分，然后有很多拉长音和很多的那种重音。对，对于我们来说，其实是后面是铺得很满的。它要很急速的进到一个卡拍的一个状态，然后你的人声也要跟着乐器在一起，大家保持同步，然后才能有那种听感上的冲击力，所以我们一定要跟乐器和乐老师对齐，这个是有一点难的。其实就是你其实是一个就是对音乐很严格的人，虽然看起来比较的叫做跳脱比较活泼，但实际上是，其实我觉得就是做音乐是一件很开心的事情。做音乐也是一件很严谨的事情，这个严谨可能体现在台前的这些准备，只有你足够的准备、足够的熟悉、足够的确信，然后你才能以一种非常放松的心态上台，然后到了台上之后才能够真正放开自己。我在这几分钟的时间里面尽情的和音乐玩起来。